我们客家的灵魂。他就是拿这个来敷脸的。哎呦，感念优秀啊！对，讲，好，要嗨，他自己 Q 自己嘛。对，然后我们的主角要来喽，就是是不是有做直播啊？把个米土吼互相融合起来，你侬我侬，安尼客家菜吼，跟我们米土有混合的。哇，伢子，你跳白係咪去參加哪個人工比賽啊？你侬我侬先講出來咧。呢啲有冇想人工嘅？早餐店啊，一個機器出來動火咧，哈。哎，對。有那種動夾咯，一個硬哈哈。你他一來就說，好加但不要加小黃瓜。對，很多。哎，我跟你說，有名字有豬的都黨會做出來啊。真嘅。真嘅啊！你係咪搬嘅許昌蛋府嘅總服飾啊？給買海鮮咧，跟老闆娘講愛買，我弄來就一買章魚，一買章魚。是不是說你直接去找批發商比較快？ Hello， 各位電視機前面嘅觀眾朋友，大家好。還有所有現場嘅鄉親朋友，大家好。我係蘇坤，一家之主，我係民族，我係中華強。今日嘅比賽啊，十分的緊張，有挑戰哦，你知道嗎？今日來到廟裏啦。哦，還有一個原因，還有因為呢，今日來參加人全部都係開店的店頭家。啊哦，所以你要好去兩組嘅火藥味已經出來了。這等於是某空傳堂的大 PK 了。哎呦，互相緊張。真的，但是緊張的不是我們，是評審。你們呢個丟你下咧。錯。接下來呢，來分享到最近呢，嗬，有一個新的 nickname，我哋海龍王嘅阿志亮師傅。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志亮。海龍王你好。再過來分享到係林勝時嗬，林訓舉林師傅。大家好。哎呀。師傅好。接下來呢，來分享到亞族嗬，先講係媽媽同妹兩個，實在當上係嘅兩姊妹啊，同好生。來分享到嘅係圓圓劉優先。好嚟。歡迎。你看啊，等陣再有咩搶姊妹嘅橋呀？根本係姊妹。等下本團呢係媽媽。哎，陷阱是不是？陷阱。好啦，大家咧看一下，咱最近嘅分享到係攞住挑半嘅表姊妹嗬，係溫水蓮咯，車金珠。歡迎。大家好。兩片係係真緊兩姊妹啦。哦，真嘅嗬。先來請教一下風吹嗬，頭半日到尾嘅有乜嘅好教好食好料嘅啦？睇下講一下。嗱，介紹就地方當好食嘅，客家嘅水晶餃，水晶餃係客家嘅清理好嘅就美食，都台灣下公園地標嘅對面有家水晶餃專賣店，有個地圖嘅皮很 Q， 肉很新鮮，然後它醬料一定要加，歡迎大家到頭份的時候可以吃吃看我們的頭份美食水晶餃。排骨炒麵咩當好食？哎，對。我見有中阿妹唔係係冇？哎，有一個給你們當好食，排骨炒麵招牌。對。哎呀，唐講係挑白，我們的來賓啊，現都拿過幾個快嘅店嘛，排骨店嘛。哎呀。哦。好哦，水晶餃來都沒有你挺好食咧。哎，對。除了食嘅東西吼，沒有聽說推薦人家大家熱狗嘅蔬菜，有沒有一些可以去玩的景點，讓大家講一下？有一個1739的一個古厝，它裡面是古色古香的一個紅瓦的建築，裡面有好吃好玩，然後可以參觀的古老的建築，非常值得一遊。記住阿姐，你咪你一團陪動球啊，這段背很久吼。就這樣好緊張哦。一講到下背唔曉講咧。其實該片唐講你未去過係冇？有啊，之前沒有去過呀，實在懂法。除了咖啡湯，那杯還有其他呀嘅蘿蔔好搞料誒。來款治療機上成講吼，佢啲地步還有買個鬼屋體驗呢。依家冇看到。是有請我去當鬼是不是？哦，真的。冇啦。好，馬上就係金河體育館嘅挑戰。料理大屌絲，大家個卡都有算係自家嘅好美食。兩嘴愛啲寒天嘅時間地度，用帶來嘅秘密武器，做出一出最讚到嘅世界料理。到底哪家嘅美食會較上癮呢？一家之主，跳下來大屌絲咯！好了，接下來咧就金河體育館就成坤啊，國家拿出來嘛個秘密咯，後來看下風吹，很香哦。哎呦，你嘛個，這個紅蔥頭，這紅蔥頭呢是我們客家的靈魂。他都是拿這個來敷臉的。哎呦，感念優秀啊！對，這你只要煮菜、炒菜，那個在家裡做任何料理，加點紅蔥頭，那個香氣四溢，超級無敵棒。這個是傳統手藝，值得推薦。啊，唔該，給佢用呀。
煮嘛个菜名咧？哎，我今日我煮的是六席炒板条。用洗炒板条，哎呦，跟这个板条肉较大的喂。哦，好。呀，一听懂好食哈。对，妹妹应该穷谁这都太通哦，很好吃。好啊，这真的是她养颜美容的秘密武器哦。嘿啦。好，凤水有信心吗？耶，加油！大家咧看一下咱最今日未带来动厉害嘅秘密武器吼，了迄嘛个东西啊。也係個客家個古早味嘅紅瓜誒。啊，了係自家做嘅嗎？係。動厲害呢！也有技巧哦。給清後生嘛個空調。唔給洗好嘅吼，唔裝好嘅時候，一定要滾水，滾水咧淋落去吼，必攪起來吼，夾個瓜吼，夾個車。好食。今日我哋做嘅菜式按到埋名啊！3層肉炒鹹瓜。哦，3層肉咯。懂炒飯。好，有信心嗎？有。好，動好。加油啦！兩嘴都已經準備好食，馬上倒數。3、2、1，搶開始！早點開始咯。好可愛哦，梁祖。真的，我们的姐姐哈，她不但练了演讲，而且走台步刚才也有练习。真啊，當時等下隨便問你發給我發生乜事情。我也沒懂會講哦，等下都在放問題。好，來。哇！哎，今天妹妹她先来。今天妹妹主廚嗎？哇！她是最棒的小幫手。我今天這裡的福音來了，妹妹你26歲對不對？有男朋友嗎？没有。好，来交换一下。没有，甚至来，今天就嘞，不重要吧？哦，这个还真的来啊你！这个是我们的客家板条，对。好，现在妹妹帮她切的董姜，半条切董后宽。好，来，我们的第二个要那个我们的。顾顺你的夫妻讲法，你夫妻。我硬要爭問題哦，所以因為剛才小解講，也可以串燙嘛，還可以買串燙啊，還算小吃類的面食，聽說是客家美食，很不合理。她一副長得就像日本料理的老闆娘。哎呀，凍酒眼還要切生甜，啊，問一下哦，啊，你這個串燙還可以免學啦，啊，這個家裡也是有在招牌菜的嗎？哎，這個是沒有哎，這家常菜。對，因為小朋友喜歡吃，通常小朋友喜歡吃的時候，媽媽就最愛煮，哎，所以那個像我們的肉絲炒板條，那客家人的最愛，對，所以才加上我們的靈魂，我們的油蔥酥，哦，一定要加。所以你要選係嘅串燙地位都係隱藏版料理啦。對，隱藏版料理答對。私用明軒已經長不點倆頭。冇賣，真嘅冇賣，特地為了一家之主而設定的這道菜。哎，平常冇賣喲。哎，你等下嗰陣來，好啊。來希望你已經賺到客家台。好啊。OK，叮叮叮叮。好，來，哦，你係挑埋東西啊？哇，煮大骨湯吼，安尼調個醬汁來吼，炒汁，在煮好的時候，安尼唔按嚟手忙腳亂。好讚哦！咁我做乜嘅大骨湯啊？因為也吼，可是我睇咩冇這個秘書誒，用個大骨湯吼來代替它的味素的那個甜度。好，可以有當針對。然後做啲開始做咯哈。而且佢每一兩組做嘅全部都當傳統誒。優先倒落去，大概你兩萬嘅鋪鋪營養。也個3層肉。哦，也個牛很強哦。哎呦。炒到後那個煮油滴出來，也有香。所以較長嘛。我係攞去聽通吼。你比較厲害。啊問一下，金珠阿姐，水蓮阿姐，你兩個係開早餐店係嘛？我最喜歡早餐店的阿姨了。早餐店誒，我係做西涌走勝利。那這個剛剛講暗瓜啊，係馬上走誒。暗瓜誒，金珠姐做的。哦，金珠姐你自己做的？對。哦，對，更厲害呢。每一家做的暗瓜誒，它的味道很口感要有脆才會覺得好吃。如果脆度不夠就沒有那種口感。哦，對。那要怎麼讓它比較脆呢？脆的話，你一定要有曬乾。如果沒有曬乾，你就去醃製的話，就不會脆。黑暗的哦。對。哦，比曬比早。所以基本你準備個暗瓜哦，嘿，你秘密武器。不過呢，其中一個排骨湯哦，那個也是算秘密武器的哦。對。早餐店阿姨個記性出來凍好嘞哈。哎，對。有那種凍夾落一個硬哈哈，你他一來就說，少加但不要加小黃瓜。對，很多。我們今年永美就喊來報名參加比賽啊！現在是不是早餐店客人最多的時間？
退休嘞，退休了，哎，穿到又辣了。我是速通哎。好，现在我们给压出来了哈，你叫金黄色的。我们先过去，你先讲话。先慢慢加啊。连后嘛客家话。哦，一下整篇动力可以客家炒板条，太厉害了。哎，对，给你再会讲，好，要快自己 Q 自己嘛。对，然后我们的主角要来喽，你是不是有做直播啊？不能做直播。没啦，板条来喽，恭贺啊！哦，我们的板条。哦，上文也还用心哦。嘿呀，用心。因为妈妈系 TP 为到上节目长得安用心，也系去平常去豆包卡就会安用。就按电一下，平常的时候就这样，就按电一下。浮夸系母亲。然后你要的就按钮很冷静吗？我刚才看到地北都会水。对，有哦。高汤也是。对，我们是用那个汤汁哈去吸那个板条的味道。哦，等一下你板条吃起来就口感就不同。啊，那个汤汁从哪里来？哎，我们有猪梅花猪，对，我们有猪牛，然后有加那个牛，哎，因为它大个风色嘅关系嘛，该。这个就是我们的灵魂。风色嘅关。对，然后另外冷静来深呼吸，冷静，吸气，对，呼气，风声也关系嘛，该呢，也是它的提它香气的秘诀，很多中药胡椒粉。哦，要胡椒粉。一听我嘎呀种，一听我对。有经验就是要打猛超，而且做我们的显高会不会当改？哎，对，主厨就是主厨，厉害。对，要再拉高。对，我讲汤点，但是你们讲碎脸子，哎，你真的要吃生嘞。哎，云姐，小吃店的名声这么的毁在这里。哦，对，还好你提醒我，真嘅。你切家靠的面食店哦，到底怎样负责掌厨的人系马莎？我妈妈。一开始是我在帮，那他今天是不是比较保留实力？对，因为我怕他太紧，他都忘记步骤，所以我帮他炒。好，那这是对的，你就可以都俩后。那你油葱嘛还是就有落去？最后，会不会让他改了？对。哎，娘不卡妹全部都靠工行语音真的嘿。像我的经纪人是一紧张就会讲英文，他们是一紧张就会讲华语这样。还靠平常时就学个炖饭嘛。东西很爱吃，你认识甚至就不用自己做了。哎呀，做饭先就好了。他说他会。我好像听到什么了。我们的秘密武器要来喽！好，这个就是我们的最香的客家油葱酥。哇，按豆哦！来，会按豆哦。对，开最大火，然后我们来这个其实只要炒香就好，这已经。很容易很快的，好，刚才就差不多了，我先过。好的，中药胡椒粉一定要哦。哎呦，嘿，好香！嘛该应该一过去过来是差不多嘞，刚好就走了嘛该。给安尼客家人哈，青中药调油啊，有酱香味。刚好都挖条蛇的时候，你给调油哈，都挖顺哈，淋落去哈，给快速拌炒。那个米汤哈互相融合起来，你浓我浓，安尼客家菜哈，让我米汤有混合来。哇，你阿姐，你跳白系唔系去参加马个人工比赛啊？你浓我浓先讲出来嘞。你两边都唱人工诶，两边都唔唱。客家菜就是要有咸，要有香。所以你看，两个三层用真银酱，还留在出皮。除了调油之外，还有加个暗瓜诶，就是酱香味双重搭配啦。对，哎。还有我们的秘密武器啊，里面很多调味料哦，一定很香。下去了，好了，刚才就差不多。现在给它收一下嘛。那你先来倒数喽，8、7、6、5、4、3、2、1，时间到，马上出来吃吃看，铁管地度，哪部开米西卡占到嘞？耶！今日啊，关哦，发现到两组啊，真经都会做嘅最传统的古早米，这种调白的客家米头哦，所以呢可能会很难决定。来吃在风吹来看啊，冻 Q 冻汤诶，非常好食咧。龙拉米嗰一家猪肉哦，透来又嫩哦。这油葱梅冻送冻老，非常好吃。有满意吗？然后你不卡猪有坑吗？有坑哦，因为都不卡的家常菜，就本身也是就按嘞。尤其你吃到嘞，有满意吗？
有油葱很香，油葱当香吼。好，来看一下咱这阿姐哦对基隆山的品感的用办哈。水莲阿姐，你觉得他们做的？哦，那油葱酥真的很香，很有客家的那个味道。因为几次个快免税啦哈。不过你要店的地位都卖不多的哦。那我们的金珠阿姐呢？伊板条冻 Q， 该香葱的冻好吃，冻香有客家的味道，好吃。好，再下来看一下咱水莲阿片哦，3切牛吼炒暗挂吼，来试看哦。就上到了酱香味非常好食呢，韩国嘅暗挂真正又脆又甜呢。而家暗挂又唔爱试下，又加又脆，暗挂係真係濃讚。係啊。圓圓淺知道咧，董后生，你要董后生，就像先生妈妈的味道，这个妈妈味道，而且我婆婆吼，佢咩董我中安呢，客家妈妈全部董完，你暗挂嗰件东西吼，董切。然后冇再喊，真係董后生，很有味道，董香。唔用我講偏嘢，所以講我較順呢。哇，董後生做後生啦，太棒了，然後他把它調轉來嘅，剛剛用第一發比，又是你知道誒，我覺得董後生。哦，咱是個阿姐吼，恁除咗切架做用法來補充一下。暗瓜吼，正講吼，也有甘有鹹，搭配安尼個3層肉吼。它油脂跟那个暗瓜哈，真的很互相很搭配。係啊係啊，韓國專門還有加一點點辣椒係嗎？胡椒粉、辣椒。胡椒粉跟辣椒。甘蔗。辣辣的，剛剛嘟好呢，凍好食。金珠阿姐嘞，我們有秘密武器，就是我們的胡椒粉，裡面有糖、高湯，還有米酒。就是我們的秘密武器。相信師傅哦，基隆山美又食得到，不過等下就會本基隆山的小禮茶來評分咯。今早的時間馬上都會先搶 Andy 阿志劉師傅搶分數，風吹一分，謝謝。好，再過來看一下阿志師傅搶分數，冷吹，哇！志劉師傅搶公平，兩邊攏做得當好哈。主要先講風吹那邊。第一個半條的口感要注意到，加個胡椒粉當加分，紅蔥頭、油蔥酥等於係當挑，所以係會先在風吹那邊。冷吹那邊呢，中藥有比多，瓜有比多，但是我吃到我頭油一槍冇超多，頭油應該係後背在飆嘅，而係我講嘅感覺，本日的啲建議哈。謝謝。不過阿朱師傅，你有冇乜嘅強用嘅想法嗎？用對嘅料理都當好食，因為本南推呢，係而家煮苗就比較高，而家香味就出來，還有個種瓜，有時都個切個切度，還有回甘嘅個作用，還有時都搭配當好。風推那邊呢，而家半條處理都當好哦，唔會跳硬，唔會跳硬。都好安用好食，還有個油葱油啊，還有胡椒就有個香味，吃到當好食。當好食冇本幾多分數？係較好嘅就中國嘅味道用。好，原來係安用。好，可以了呢，利用組表現呀，客家古做米啊，師傅都十分滿意哦。唔過三下來了看啊，你嘅生之師傅帶來乜嘅好料理，留睇住入分享。日日出大菜。耶！好，睇住個東奇泰哦，甚至師傅又帶來乜嘅無強嘅菜色，菜名係乜嘅？意大利燉飯球。哦，咁我要球呢？也係意大利嘅名菜啊。真嘅哦。直接吃頓飯不好。算是一個創意嘅料理。聽到你福卡有該煮聽到該飯啊，都得用呢道料理來做。我們這位有位超愛吃飯的。兩片水蓮阿姐。好，還有個彩色嘅 tomato。還有辣椒誒、洋蔥啊，那今天就用個松露醬，較高級嘅松露醬。好。呢個咧？呢個係 cheese，太低嘅 cheese，會自己炒，本地泡俾你看。好。呢係乜嘅 cheese 咧？帕瑪森。首先呢，我先來炒個洋蔥。燉飯洋蔥香味動重着。立刻被迷到，對不對？佑星。咁個做乜嘅？冇切團體啦。按用切。感情才不會散呢。哇！按用切較夾啊！哇！切到安油啊哈！按用個香味啊，這樣會較夾出來。老公很棒。係哈。金珠姐誇獎你啊，快些啦！他就冇人蠻夾嗎？有啊，有很好。有機會啊！直接灌過嚟啦哈！還有肉。哦。本期先炒鍋。
哦，长不香。嘿，大家有问题要问哦，比方讲几多岁啊？哦，是什么星座啊？对啊。哦，本去炒洋葱啊，甲甜味炒出来。不过炒枸杞后基本上原体啦。原体，甲甜味当要出来，我爱用桑桑啊，世界每套要较辣啊。对。台咖平常时就喜欢炖饭吗？佑熙很爱吃。啊，奇咖不会走吗？他会哦。也会。你的甚至就不用自己做了。哎呀，煮饭吃就好了。他说他会。俺本好，听到什么了？哦，炒牛嘞，俺本来那个翻。哦。你可以实现炒盘的吗？通常俺该做个西式料理，个饭哦，我用上个。啊，不过炒个时间会较久啊，我8分钟到10分钟按久。啊，这种熟个较夹，炒好嘞，本去不用个意式个香料。按夹不用香料咯，按用炒锅应该香味会较香。其实俩头出来台咖圈子都红一下，因为家里有时候不小心煮盘子煮甜豆嘞。对。好，了解松露就做得不用考虑嘞。哇，多，一般都有。不时尚，哎呦嘿。哇，这它对香味要炒出来。好的。我除了个下枸杞的食材哦，还有其他嘛食材做咧做变化。像个牛肝菌啊，应该找个菇啊，巴西蘑菇啊，应该就个菇那个香味就做得。哦。主要本去香是做得咧。香味会出来，做得捞水。因为个饭个熟个啊，捞个水唔是挺多。本去吸到个米汤就好了。好香哦。有炖饭的香味了。给松露的米汤。哇。还有个鲜奶油。鲜奶油。如果有出松露的香水，我会买。有牙丝味啊！这个水不跟梅头呢，所以你看，这些热称按用冰落去，顺序也很重要啦。嘿，熟个饭啊，煮较夹，有梅头挤进去就做对了。嘿，那就最后俺会跑一点个起司丝。哇，这也是灵魂。然后会记不到啊。一点点就做对了。重点是要本去人啊。加下呢，就较会就定型那样。哦。等下学个时就会欠死吗？我欠死就做买个披萨用个啊。哦。哦，冇强用哦。嘿，你下个香味啊，还有个香气会较重，你知道咪啷通？哦，怎么个较通啊？本去就唔会较咸啦，梅头会较浓郁一点。哦，按用个炖饭啊，我本去不用冷，哦，不用冷好嘞，就做得本去变成按用。哇！你没有跳一下呢？1、2、3，1、2、3，哎，好嘞，不用按用1Q，然后就请该志勇师傅帮我做3关，过3关。第一关是该面粉，第一关是卵，3关是酥炸粉。对。第二呢，我来切该 tomato， 哦，帮你切斜刀。那等下会炸锅啊，就当一个配菜按用。啊，怎么个听说会用糯米椒啊？依家糯米椒啊，香味较香。啊，嘛唔会辣哦。彩色的番茄。对，彩色嘅番茄。较太烈不该就放给堆番茄。等下没有狗酒系吗？不是，按用该直接摆盘嘅。哦。师傅有问题，抢问耶。你要乱黑全蛋啊黑。乱放。哦，用乱放。怎么个乱放就好呀？一般有2种做法啦，全乱然后乱放拢做得啦。全乱放的话就较香啦。哦，可能什么蛮香好哦，慢慢放给炸。因为底度呢，该饭啊，迄冷嘅，我用细火来帮伊炸过，你大概温度会刚好。可是唔会烧油黑啊？唔会，就是大概160、170个油温。看起来个什么冻酱呢？其中个章鱼烧啊。漂亮。不过应该下个炖饭哦，攞做咱个需要，用袂冇散开落呀。因为我就捞个起司，还有个鲜奶油。因为人嘅时间会较硬，我捞较多的啊，融合在一起。对，这样就做。哇，看起来好好想吃哦。没有。东后是。其中个日本人就做个炸饭团。哦，对。共用个做法按用。呢条整运动简单哦，炒好以后，过3关，拿来鋪。还好今日上了这一课哦。终于该煮，做俩料理啊！天从全部什么被你虏获了，都得用那个摆盘。哇，你这个是乌骨鸡的蛋是吗？应该气死。哇！等一下，我一直杀几回2两。爱上了，对不对？但是我冇办法带给多。
个是乌骨鸡的蛋是吗？哎，帮你垫高一点，按用它讲。就跟张伯谦穿内增高一样。哎，增高垫差不多就是18公分哦。做对来摆盘。哇哇，那摆吧。我很就应该。这就是切饺子了。哦，过一下油啲。哦，过油，颜色很漂亮。Oh my god！ 哦，因为要水分啊。哦。嗰下酸紅，嗰係乜嘅菜啊？你要嗆菜係乜嘅？了解係芝麻葉，做一盤試看看啊，就該芝麻嘅。我超愛芝麻葉的。像這個西餐啊，就該燉飯，還有該披薩，咁樣留該芝麻葉，本件就該芝麻嘅香味。有呢，我見到見會出香。聽唔到啦，我用這位。吃下去就有感覺了。哎呀，上去就有，芝麻香。哎呦，擺上去是凍醬呢。本件就該食要較醬啊，就該那個柳橙皮。橙皮，哇！學起來，學起來，這點又厲害了。不過阿姐平常唔會泡到嘅白色嘅部分哦。會腐哦，對會腐哦。好厲害哦！就該氣死。等下我日殺就會涼涼。胃口大開。哎，我覺得陳皮搞落去整一種懂香哈，也有咪。哎，就好了。哇！意大利燉飯球。按鈕就好飛咯。耶！要吃料理啊，吼，真嘅懂針對，而且裡面呢有懂得會用心，睇起來一條來記下來。好。講呢，生下來睇起來有色綠嘅，搶下來試試看啊。香港係鋪到凍樹車，香港嘅日本已經又變質呢。哎，底肚很嫩嫩呢。因為它的油哈，某就都底肚型，對，沒有吸進去，裡面還是燉飯的那種濕潤感，好好吃哦。打開就有那個奶油的香氣，很好吃。而且那師傅剛才在那個炸油鍋啊，啵，好療癒哦，療癒哦，帶回家，帶回家，真的很好吃，沒有油。佑希，你知道嘞？東後是東胸，東胸哦，外面打松露的香味，對，底肚有種嫩，不那撈到火鍋飯尾邊都充蜜腸嘛？對，不會，真的不會，不會變蜜腸，真的，都有濕潤感。我像要叫你炸落去，我硬有嘛，咩唔會？又香味同好。啊，金主阿姐嘞，你起頭師傅怎麼樣辦？外酥內嫩，色澤也都搭配得很棒。韓國吼，大家全部講到只重點出來，師傅給下搭配嘅那個嗆菜咪係重點，就是講嘅tomato，然後嘅糯米椒很清爽，哎呀搭配起來吼。非常好食。今日冇要摘就酥酥，啊，底部一咬落去呢，就黏黏那個松露的米絲當條，黏又唔會嗆黏，拌又唔會嗆拌啊。愛上了，對不對？但是我冇講話帶佢做嘢。啊，真嘅懂針對，睇起來都不可能，每週來吃週坤呐，各位當狗一點小心機啊，說得味啊，跟陳皮啊，然後各位老的起司當狗都會幫他再加分哦。我等頭前一畢業，馬上來進行最杯米館的挑戰。百變料理網，兩嘴愛啲寒天嘅時間底度，用指天嘅食材變化出無窮樣嘅料理。亞關唔但將係比面試，咪愛比創意哦，都帶愛嘴真係正經嘅百變料理網，一家之主，人哋誰來上菜了？哇！今日呢，其實你喺來到苗栗嘅花卉嘅素材中南條分了一個，我猜底肚應該有海的味道。加什麼咧？加什麼？來去兩風唔講加純糖嘅。好，可能半夜攤錯咯，沙沙來打開本下看下，主題是誰就係塔可。我養嘅小章魚誒，baby 嗰種。不過按細細隻嘅塔可吼，小章魚拿來做乜嘅料理咧？師傅先來分享好咧。你覺得呢？像我店方也是有做
然後佢溫粉嚟一炸，再炸嘅話煮一隻法式咖啡濃湯，嗰一冰咗蛋糕，然後再批法式麵包安尼。我呢個動厲害嘅新竹師傅，你看到你啊小章魚有嘛想法嘛？我要做個日本嘅和風章魚啊，還有個章魚燒嘛做的啊，章魚燒按用青苔料的呢。哦，貴州按用做章魚燒。問我。好，莎莎倫。我覺得我會留記吼，通高高 hill 冇就跑高高 hill，放在叉冰上。啊？就是敢講就敢寫咯。真嘅要當到入面要做嗰種小冷餅啊。哦。嗰個家喺有一些鹹鹹嘅落到餅底都已經弄好食。哇，你整個係美食列補者咧。哦，也聽懂咱們的，因為這等於就像是吃什麼啦，冷盤呢要塔口咁樣。其實對我來講，你要去凍結蛋。而且要加煉乳。哈，我未能幹呢。對我來講，其實你冰落去喺湯嘅地步都要煮薄薄是凍好些啦。這個能比賽嗎？這個？我覺得應該可以，所以等一下看兩組哦，經用慢落重新落結構，找到結構。哦，真嘅，馬上就要進行第二關嘅挑戰。到底一個世上嘅塔口做變化數碼嘅睇上多嘅料理呢？風吹帶來菜苗的嘛？章魚遊戲。哇，即係你一下注意到下風誒。所以你講大家唔好生冇投給他的話會變變嘛？哦，會哦，變炒個變嘅咧。誒，花枝個思密達變。哦，有信心嗎？有。哦，叫做健壯啦吼！看看一下咱最今日帶來啊，你啊蛇塔口做嘅菜名按度。蛇塔口涼菜。哦，冷盤。嘿，好，節目已關哦，咱隨就請先冇。要。好，冇問題哦。加油咯！好，馬上倒數。3、2、1，搶開始。我哋開始做了吼。啊，這個又是你發揮的嘞！要向我發揮嘅。對啊，因為開散啊。佢兩三家下就講，其實你啊食材哦凍好，因為佢煮過之後佢腳會堅起來。快樂等等一下呢。從飯用。等等一下，不過我們要把它吃掉的。吃寬了。來看。Oh my god！哇！你要選哪一個？我們收到這個名片了嗎？對，當您看到這個。就是代表我們開始接受這個遊戲嘍。你怎麼知道我有欠債？他欠最多。所以我們開始了我們的美食遊戲關卡。現在由我們的佑星來做我們的章魚。他真的在搶劫。他你現在都喜歡愛用嘅關卡的包裝。對對對。也海鮮類哈，還有暗鮮米哈，所以你有啲薑片，有啲蔥段，一點米酒，然後俾水滾以後，然後用海章魚，產生沒有另外一個凍嫩又熟。然後是，然後大家人這樣來做人的料理。哦，我哋嘅方法係安尼。不是你今日附近下指導棋，又行走安尼。冇誒，他今日動力開雙鍋。哎，然後那我就幫我做嘛。對，大家愛炒啊，又先大家叫我做法式吐司。動力開，看見還用韓國的泡菜呢。對，泡菜法式吐司。來，你可以水滾的，可以開始哦。我來幫你做背手。看見用啥煮出來，好好。好。你看同一下幾時間起來？可愛，其實立起來。對，給動動一下，小章魚起動動一下，哎呦，丟丟這樣哈，真的。啊，你盤對。時間到，哦，時間到嘞，給給，好。來咯，這個是的吧？哦，都對，小章魚，但很嫩哦，很嫩哦，對，超可愛的。好。然後我要在這個位置，然後就準備開始炒嘍。那妹妹要準備的是法式吐司。你很委婉的說讓開呢。哦，沒有。我是想要做個好吃的美食給大家吃吃看。好。有點忘記步驟了。真的忘記。放空，直接放空，完全忘記，連沙拉油都忘記了哈，真的是。你怕啦？你好可愛哦。來加一點點有點香氣的。哦，這蒜頭下去就很香。哦，給他現在當都正了耶。好，你們先做一下。好啊。哇，兩片嘅做法是就差唔多咧。對。對。啊，你通幾久誒？我通數麻子。也差唔多。要不要用煎呢？哦，我用倒的。兩片要變水係嗎？係。我不應該煎一下變水啊。係啊，必須係差嘛。係。因你加嘅中埋要得去冰鎮。哦，必喺邊必嘅呢？切嚟。你下燙一下哦，等一下它會超過嗎？也還沒。唔會，涼拌。所以這樣應該就可以，等一下涼拌就可以。要做涼拌呢。哦，所以要冰鎮。不過我上家最重要，佢家有講到，它靈魂是醬料。
哦，错，来，印度阿姐来，做得到大家小解一下，应该酱料就准备嘛个。那酱料可以用沙拉，沙拉我里面底酱会放。我跟你说，有名字有猪的都懂会做出来。真嘅，真嘅呐！你係咪半個許冲淡腐嘅總廚師啊？给买海鲜的，给老板娘懂爱买，通常买就一买章鱼，一买章鱼。就是说你直接去找批发商比较快。到底老大家小解一下，應該醬料就準備嘛個？那醬料可以用沙拉。沙拉我里面底酱会放奇异果，奇异果之后这个桑葚酱我会调2种口味，这个是桑葚，然后这个是柚子酱，对，这都是我自制的酱料，对，好厉害哦！哎，所以一起噶昨天那里泡茶，没昨天那里走浪攀呐哈，嘿嘿，很单调哦。那这个拍摄该不完黑嘛该？该柠檬水，哇，所以等一下个酱料，大家昨天起台就可能係。蒜甜的。可是我会加一些有蓝咪嘛，像花椒之类的。哦，我这会强调那俩比较讲究健康，我这强调是无油烟料理。哦，对，所以我这个都不炒。哎，你要添料係咪係等下做完啊？对，我懂你。我做嘛個形容呛死個奇異果。伊個有啲蒜梅，調到該沙拉底杯會有那種味道出來。姐姐，你可以帮我们鸡妹水黑吗？该彩椒、洋葱，还有生菜叶。彩椒我们也有加工过，该皮都熟透。哦，这样做沙拉口感才会好好。对，每一整硬皮都该。嘿。啊，怎么个创头性进笨水啊？进笨水个蓝米袂焦脱，哎，焦脱意思有增加佢的脆感。我跟你说，有名字有猪的都懂会做出来。真嘅，真嘅呐！你係咪半個許冲淡腐嘅總廚師啊？哦，我就應來按名哦。都唔會做哈。謝謝。好，剛才你等下都轉來哈。謝謝。時間到了，要變咯。啊，真的嗎？準備槍斃。哎，剪都懂後妹妹啊。對，還沒剪，還要被槍斃了。好，看起來我們有希望贏嘍。怎麼看的？怎麼看的？還沒見到，因為盲點啊。還沒見到很漂亮啊。我看的，信心100分。好。我吼在凍甕哦，它就啪嘅部分呢。对，就是要保持它有一點吐司口味，對不對？对，爆菜的比，爆菜的一雜比，那給我鬆去了。对。那為什麼那個 taco 用泡出來口味啊？哦，那個泡菜跟法式要夾味嗎？啊，同講，但係唔設置啲，佢雖然係用法式的那個吐司去做，安國佢用韓式泡菜跟我們的 taco 去搭上去，加一個我們的起司片，超級無敵搭。濃厚生跟米頭衝擊起來的味道，一吃就愛上。該意思就會講啊，法國人讓韓國人嘅混血兒。對，這個異國料理的融合，對，變得異國哦。這是我們自己研發的。對，我們大概測試5斤章魚才吃5斤，對啊，才有這個結果。韓式章魚準備5斤哦。我們有很多版本，一直更新。有經過哪些版本嗎？本來有起司片。也有用肉絲，也有用烤箱，還有用噴槍，各種方式我們都試過了，發現這個味道是最棒的。所以說，等下我們來吃吃看，我們做的味道是不是你們喜歡的？好，現在這樣就是完成，然後我們再加上我們的韓式小章魚。我再加了。哦，用煎哦。它會給它融合的感覺。用會融開的。哎，對。他要很技巧，也不知道，真的很技巧。沒看到。甚至要不要幫一下？英雄救美一下。你看他可以。好，可以啦，可以。OK 啦 ，OK， 這樣可以。有融化的感覺，有沒有融合的感覺？然後就加上我們的主要的材料，就是我們的。改 Q 它就好哎。對。泡菜撈雞起司係絕配。真勁。你不用這麼激動啦。真勁，我同你講，但係研究5件以後就發現嘅事情。咩幫我講
一下真紧，懂意思。意思。讲去追群是个小章鱼是强盗嘞。这个2年底都唔会够说的。买鸡买海鲜咧，老板娘懂爱爱，我用来就一买章鱼，一买章鱼。他是不是说你直接去找批发商比较快？你讲，老板娘，你用最近用一买章鱼呢？这个就是我们的答案跟原因。那差不多哎，哈。好，等下张周周来了。好的，好，我们准备摆盘。大家来看一下，反做好嘞，好漂亮，用的做好嘞，哎，这种很强哦，哎，这可以敷脸。对，美容。什么挑的đủ好呢？对，伯谦你要不要敷敷看？嗯，我还是品尝吧。可以可以，我是那个桑葚酱，还有奇异果，还有沙拉、三样都是1倍。哦，对半角。哦，差不多1比1。嘿嘿。加胶，加胶。哦，哇，冻好呢。我按用会从小嘛？哎，唔会。哎，还有2种哦。哎，那这边的比例呢？2枚同样，里边黑沙拉酱，还有柚子酱，还有奇异果3样。所以2红圈又加个奇异果啦。对对对。所以等下它冰落去咯。嘿嘿，对。好，那我们看一下怎么摆好不好？我最喜欢吃冰镇锅味太冲头。对，它甜哦，有甜味，脆脆的。脆脆。其实你看这个章鱼哦，冇做哪个其他的处理，所以等一下就得学到海产一最自然香味。而且最主要是加个酱料。对，它有2种嘞哈。对，好，那我们来倒数喽。好，8、7、6、5、4、3、2、1。时间到，马上出来吃看那最波米一关哦！奈布卡纳亚西塔口做出的料理可怎么嘞？那亚个西塔口了就边把两组呢都编出太敢上唔到的哦，先对风车吃看那。好，海参捞个泡出来就会夹味。泡出来捞个起司就会夹味，起司捞法式吐司没系夹味。真嘅同真的，有大嘅它口好，等下通嘅30秒，对，真嘅嘟嘟好吃，对，嫩，就是秘密耶，真的，真的不能跟大家讲，有播出去呢。真的，那个章鱼刚刚好嫩到好吃。佑熙你吃的嘞？当后神配上起司那个香味。很浓，然后有点辣辣的泡菜，你点那个法国吐司没点到肚肚好，我问一下，咱这个阿姐，水莲阿姐，你去到去到中用班的？好吃，味道很搭。金珠阿姐呢？那个吐司煎得很嫩，然后上面又加了一层起司，它味道很搭，很好吃，很对我的胃口哦。系啊，用法式嘅方法来做吼，其实动聪明，因为假什么法式哦，就但像像披萨婷婷。不过你下用法式来说，哦，增加嘅口感到香味。来，你下来食看吼，含嚟之后来食甜嘅，你係蛇塔壳浪pan。好，吃看那哦，这个种条都很好哦。冇想到原來海參咪做啲做甜嘅，凍好食，油咯，因為夠甜，跟酸甜度好，可能因為它基底係奇異果，我覺得很清爽。很清爽的感觉，这样调起来很自然又很美味。讲真的，比例是刚刚好的，非常好，嘟嘟厚厚，对，真的很清爽，很解腻，对，很解腻，酸酸甜甜的，对，係自家做嘅醬哦，吼，我水蓮阿姐，我自家講一下。taco 哈，我们做成凉拌哈，跟那个甜酱这样配起来哈，真的一绝，好吃。真的一绝，看你吃的比例我就知道。吃的光光的啊。哎呀，记不住阿姐嘞。因为我觉得这样子搭配的话，是我们吃夏天吃很适合，很清爽，开胃菜。所以你下就要問師傅咧想一下、參詳一下，到底馬上會讓咯。好，今早嘅時間馬上就會到了，先來搶你嘅阿志龍師傅搶分數。冷水，你下2分了吼，大家咧看一下神奇師傅搶分數。哇！太厲害，他要哭了，他買了5斤哎。好，这阿志龍師傅搶公平。風水嘅整體嘅感覺，就本來感覺就會只有一種口感，就會很軟那裡邊。冇唔錯嘅章魚湯得當好，2隻建議，第一隻建議啊泡菜其實可以切開油的味。哦。因為你那裡吃落去，貴在就是在泡菜裡呢，這麼多章魚本身的海鮮味。第一隻建議就會講，人個起司片啊會見到清淡，但講啊會變湯去。
做炙烧。炙烧的烤过的感觉。对，但是烤过以后它变脆的。啊，我们现在蓝色的因为。加个种就是冻简单的凸显就会果香，啊，没有在建议这种香柚其实可以像家甚至师傅可以刷一点那个柠檬皮还有，哦，可能个香味嘛个就会较少，哦，所以按你现在蓝色的。甚至师傅帮叫你公平咯。哦，两对个小章鱼都当好食咯，我要本凤腿两片的，迄伊个处理个小章鱼个上速度当好。伊个脆度啊，还有个里面个保留个水分，拢做个同好，还有个起司个香味，然后个法国吐司个嫩香，用会出来哦。那我要本凤腿了。好哦，本台自家做一个建议老参考，不过比赛就都要到位，马上出来颁奖嘞！耶！好，今日比赛结果已经出来，两队都是大头名，先来恭喜凤腿得到1000元的加菜金，感谢！耶！咱虽然是大头名吼，所以每次都会得到1500Q的加菜金。好，今日比赛呢算是非常的紧张，因为两组都实力相当哦。先来请圆圆姐老太太分享一下礼拜参加的心得。我今日非常的快乐和高兴哈。没想到一家之主给录音节目这么的和谐，这边就像一个大家庭一样，懂好，然后煮菜就像不卡煮菜一样哎，懂轻松又愉快，还敢公共小小一煮好嘞，用懂好啊，所以我谢谢大家，谢谢。安姐姐，刚才有过来哦，哦好，那年来也来啊，我卡从给露台没有来过，然后他们整家族都会 Q 我来啊，他们一样几点？几点？好啊好啊，安姐姐，用心老家分享一下礼拜参加的心得，很好的体验。然后客家美食真的很多，按自 C 太嘎。对，今天我少今年懂认真准备，所以他听你出来，他特别要结合时事，又按认真哦，那个最赞的母女档，而且又好可爱哦。哎呀，按自 C 你的了，谢谢大家，谢谢。刚刚哈时代哈和皮皮们个用心讲哈，哎，你本身是按内向吗？他说我妈都这么外向了，如果我也跟着外向，你们 hold 不住。哦，所以看一下，咱这里片虽然阿姐今天有食得到呢做美食哦，都很棒嘞哈。那大家分享一下今天参加的感想好吗？非常的感谢哈，给客家电视台。给一家之主按呢飞行的推广嘅客家菜，没有本来有机会哈来分享一下客家人的客家菜，谢谢。啊，我结束因他们紧张。哎，我都心里默念很久了呢，讲出来又按结结巴巴。好啦，恭喜恭喜！好，再個咧節目亦稍我問一下吼，本個時衝彈舞蹈嘅台中府，今朝阿姐啦，大家分享今日參加嘅感想。今天就你係機會來參加你係主持節目啊，當感謝的客家電視台。不愛聊的機會哈，我是很緊張的，第一次參加，對，然後也能推廣我們講客家話嘅節目啊，都很感謝，也很榮幸來參加，謝謝，謝謝。講到以後，謝謝謝謝。其實你都懂感同，因為所有參賽者來比賽之前都懂認真準備，因為呢落下到尾嘅吼，比賽唔係重點，最主要嘅呢一來留起家嘅隊友吼，好好培養感情；二來呢留不開後面是老太茶分享，這份感謝你的哦。係啊，前期唔是講自家會緊張啦，因為你係聊呢個節目唔係人講嘅比賽啦，所以前期非常歡迎所有嘅朋友，大家都會上節目吼，比賽應該不卡嘅好美事哦。我唔錯，一家之主帶你向下來挑戰哦，下禮拜再見，拜拜，拜拜，講拜拜呢個緊張啦哦，拜拜。